肖战您好，我是新华社记者张超帆，很高兴今天可以采访到您，可以先对咱们新华社的粉丝朋友们打个招呼吗？新华社的粉丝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演员肖战。5月18号《藏海传》就要上线了，如果让您用一句话来形容一下《藏海传》，您会选择用哪句呢？惊险、刺激，你能想到的我们都有。如果让您给藏海写一个自己的性格的这种标签人设，您怎么形容藏海的这样的一个性格呢？我觉得藏海是一个很难去用一个性格去概括他的这样的一个人物，他是一个很复杂的这样的一个人，他既有复仇的那种决心，但是也有人性里面最柔软的部分，他都拥有。那藏海的一生呢？您觉得怎么形容他？其实我们在这个剧里面呈现的只有他短短的10几年的这样的一个呈现，所以他的一生我认为比较传奇吧，能在短短的10几年经历如此多的事情，建立如此复杂的人际关系，然后在里面游走，我觉得是很传奇的。《藏海传》可以说是我们5月份以来这个期待值最高的一部剧了。那么您对网友的这种期待值怎么看待这样的一个期待？首先肯定是感谢大家对《藏海传》的认可。那这些期待对于我来说也是一种无形的压力，那它会鞭策我做得更好，所以既感谢，然后也有压力吧。跟《藏海传》相关的一个关键词叫美学，包括前期我看了很多这样的预告片，有一些就是对我们镜头的一种放大的特写，比如说衣服上的纹理。您是如何看待《藏海传》的这种镜头美学呢？我觉得无论我们剧是从现场的那些灯光的布置，然后还是到镜头的运用，甚至是到我们的服化道，都是非常的精美的。我记得在定妆的时候，我看那个满墙的定妆的手稿，大概都有接近100。我听说服装师也做了很多很多套，所有演员大概有几百套的服装，然后每一套服装都非常的考究。我记得在定妆的时候，导演跟服装师针对那个朝堂服上面的那个祥云的位置、高低、大小，就已经讨论了很久很久。所以我觉得那一部精良的作品肯定离不开每一个细节。除了祥云的这块，有没有您印象最深刻的这样的一个美学？比如说我的有一件衣服，我现在印象很深刻，是一个我在家里面穿的这样的一个居家的一个服装。衣服呢，要怎么穿，要不要外套，要不要腰带，然后那个腰带要怎么系，然后那个颜色要怎么样的搭配，其实就反反复复就换了大概10套左右。但是最后呈现出来的，大家看到的就是我认为是一个很简单，然后很朴素，但是又不失掉它的一个搭配的一个层次的这样的一个呈现。您在拍摄过程中跟咱们的导演呀、编剧呀以及其他演员有没有一些比较难忘的回忆或者有趣的故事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吗？首先能跟2位导演合作，跟郑导还有曹导合作，我觉得非常的荣幸，也非常的幸运。他们在片场都非常的认真，然后也会教给我很多我之前没有经历过的。和其他演员之间呢，比如说一些对手戏的时候，有没有一些有趣的事儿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演员之间，我觉得是每一位演员，我觉得大家都很好，然后都很专业。到片场，大家都是我们在走戏的时候，其实都会有很多新的一些火花传出来，包括跟爵哥。我觉得爵哥，我第一次见他的时候，我觉得他本人就是平津侯。我觉得他不用说话，他穿上戏服站在那儿，就有那种威慑力，震慑住了我。跟静怡，我觉得他自身就是带一种神秘感，就会让人有点看不透的那种感觉。那周琦弟弟，他本人其实我觉得跟庄之行这个角色就非常非常的贴合，很可爱。我们去为了演好一个角色，要深入体验生活。然后您也演过很多的角色，比如古装剧呢。如果我要去贴近这个角色，会通过什么样的一个方式？古装剧的话，其实就好比说《藏海传》的话，因为这也是我的第一部同期声的古装剧，所以其实在台词上面，我确实是非常的重视。然后我也请了一位台词老师，然后跟着我全程在剧组里面。我记得每天收工之后回到酒店就是看台词，
就是去磨这个台词，然后古人应该怎么去把一些重音把它分摊掉，然后他要表达的这些话里面的含义，怎么通过不动声色的这样的一个方式去把它说出来，还要让对方听得懂。所以在这方面做了很多的一些准备吧。您也是既演过电视剧、电影，然后咱们也拍过话剧。那么您觉得3种这样的一个形式有没有什么区别？话剧是一种很即时性的一种沟通的呈现方式，我认为你所有给出来的表演跟桥段剧情，你都会收到台下观众的现场反应反馈，然后你也会对你的肾上腺素啊，对你的一些后面的表演都会有一些影响，甚至是调整。比如说我记得当时在演的时候，现场的观众如果是有一些冷的话，场子有一些冷，那就需要演员去更多的调动自己的激情，然后来带动观众。对，所以我认为话剧对于我来说是很充满挑战的，每一次演每一场演都是不一样的。电视剧更多的我觉得是因为它的周期长，所以需要对于演员他要有一个从头到尾的一个计划，你得知道你每一场演的时候你的角色处在哪个阶段，你要非常的清晰的去把它划分出来。所以我觉得电视剧对于我的挑战，我觉得是比较大的。然后电影的话，我觉得更多的是镜头跟一些演员很细微的一些反应的一个对话。戏剧的话，它就是可能更外露一点，有时候可以是不是会有很多临场的那种发挥？因为你永远都不知道下一秒会发生什么。所以您这3种，您更享受哪一种？其实我都挺喜欢的，对，我觉得都不一样。都有不同的体验。是。您曾经也尝试过年代剧啊、武侠这多种类型，未来还有什么特别想挑战的角色吗？我想一想啊，好像还有悬疑探案类的，好像还没有涉猎过。如果以后有机会的话，可以。我本人也挺喜欢的。您对未来的发展有什么样的规划呢？未来的话，重心还是会放在拍戏上面，希望通过不同的角色，然后跟不同的作品，传递给大家更多正向的能量吧。我觉得这个是我一直想做的事情。就您的这个成长过程中收获的最大的，包括您的这个成长是什么？成长是，我觉得是自己变得更加的知道自己想要什么了。近2年一部剧打卡一座城，这个特别火。您当时主演的《梦中的那片海》也带火了北京的什刹海的文旅。那您对这个一部剧打卡一座城有什么样的看法吗？说带火了，真的不敢当。只能说让更多可能之前没有那么了解过什刹海的朋友们，然后更加的去了解了老北京的这样的一个风景吧。因为我是重庆人嘛，那我肯定希望大家如果有机会的话，可以去打卡重庆啊。当然，重庆现在已经非常非常的火爆了啊，去尝一尝重庆非常有烟火气的街头美食。您曾经提过，成功就是让观众忘记以前您演过的一些角色。你觉得现在自己达到了这个标准吗？我也很期待大家会怎么去看待藏海这个角色。因为我还是觉得藏海这个角色跟我以往去塑造的一些角色还是很不一样的，有很多新的地方。是。马上要高考了，有没有什么话能够送给我们的高考生呢？那就祝大家好好考试，专心备战高考，然后考出好成绩。